朋友们好，我是路上好风景。我现在是在伊春的大青山县，我们是今天早晨从铁犁过来的，我们走的是洮南公路。洮南公路啊，非常漂亮。我们现在啊，就要从这里去伊春，我们走乌代公路去伊春，在这到伊春呢，还有104公里。乌代公路是一条非常漂亮的景观公路，它的负氧离子很高啊，植被非常茂盛。今天我们就走这条公路去伊春，请朋友们跟随我的镜头，一起欣赏一下乌代公路的美景。一出大青山呢，就是乌代公路，我们现在走的就是乌代公路。不过现在还没有出大青山县。现在是上午的11点整，车外温度是27度。我们已经驶出大青山县了，走到了原始森林的乌代公路上，看看两边呢都是这种参天大树啊，非常高啊，道不宽，比较窄。乌代公路啊，原先是一条运木材的公路，现在成景观大道了。这条公路全长是100公里。这条路啊，如果要是11走也非常漂亮，因为那时候是秋天呐，树叶都黄了，10月份走那相当好看了。乌代公路的秋天确实太美了，不过夏天也行，也很美，夏天都是绿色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32分，车外温度是28度。我们已经行驶了30公里，开得比较慢呐，因为光欣赏美景了。我们在前面看到了有很多车在这停着，这是个什么地方呢？啊，枫林林场，这是伊春带领影视文化风情小镇。这个风情小镇好像是关了，前边怎么给拦上了呢？里面是不是？不去了，不管是不是都不去了。我们继续向伊春进发。看见了路边的一个亭子，上面写着野猪林，看看这个地方有野猪啊。我们继续向前行驶。
特别窄，但是呢车少，开半天呢也看不着一个车。确实在这里开车挺享受的，呼吸着新鲜空气，看着绿色的大森林，走着没有人的公路，很好，这种感觉比较舒适。看见房子了，蜂蜜啊，我们买点蜂蜜。这个是好像是个个人家卖蜂蜜的，我们想买那什么的，有蜂箱存的那种蜂蜜。后边就是蜂箱？不一定，不一定。后边吗？看看去。看看也行。你平过劲儿，你往后倒一下，再扎在底下。往后倒一下。我们进去看看有没有卖蜂蜜的。卖蜂蜜的能有狗吗？有狗谁敢来买来呀？有人吗？有，那当有。蜂蜜怎么卖的？31斤。31斤呐？我看看吧。我搁哪儿？那个带领20。反正蜜好啊。蜜好啊。你哪儿的？我们是顺道路过。这蜜好啊。蜜好啊。便宜点儿。在哪儿呢？蜜啊？我看看。啊，这装好的了。这个是1斤呗？这2斤。2斤呐？都啥蜜啊？这是椴水蜜。那个大的也是。这都是椴水蜜。都是椴水蜜。不是这个大的是多？这一桶多少啊？5斤，真的假的不一样，一分钱一分货。这个而且还不齁的很，不是那么太甜。对，你纯蜜啊，这是。来一个吧。那个。你给120吧，行了，你说你也想买，我也不要你150了，你给120得了。120。行。你就给120得了，100块钱我太亏了。120哈。来一个。5斤是吧？哎呀，好。你就放心，这蜜这个玩意儿。哦，你在这嘎住。还行。这蜜蜂不蛰人是吧？你要不摸，它不蛰人，它也蛰，它也蛰。啊，这么多蜂箱子，看看。这啥呢？我拍一下。这个气温低。拍一下蜜蜂，不能往跟前去，怕它蛰人呐。没事儿，100天没事儿。看看。蜜蜂。这是椴树蜜。院里还有西瓜呢，看看。拍一下，这是西瓜秧、西瓜地。在这住也挺好。没人。好了，走了啊！哎，祝你生意兴隆啊！好嘞，再见啊！再见！哎，好，再见。我上网给你宣传一下，你卖的更快。好，再见。这老乡还行，挺好，给我介绍了一下。5斤，120，不贵呀。正好借着上厕所的机会，拍一下小兴安岭的奇花异草。这个花多好看，不认识叫什么花。这种花也特别多。哎呀，看看这大蜜蜂，还有这个跟高粱似的。这下面还有这小花，多漂亮！好，上车。现在我们继续向伊春进发。我媳妇饿了，得上伊春吃饭去。我们现在离伊春还有44.9公里，现在车外温度是25.5度，时间是12点37分。路边有个骑行者，看看，骑行乌代公路，真勇敢，是一位上了年纪的老先生。我们在这儿看到了乌代公路的一个标牌，上面写着伊春景观公路。我们下去合个影。
现在往前走，公里。刚才啊，我媳妇儿搜了一个铁锅炖，就在五马河镇。我们现在就开车过去，中午饭就吃铁锅炖了。我们现在到达伊春的乌翠区了，现在我们就去铁锅炖。就在这儿左转。这个大概就是了。看到了，老渔翁。停这边。就停这儿，就停他家门口。门脸不大。但是看着还行，挺好。这鱼都在这儿呢，那个最小的。最小的是这3斤呐？3斤多。最小3斤多。对，3斤7两，这呢啊。3.7。很薄的，最小的是一条鱼，最小的鱼都这么大，最好是2斤多，咱俩吃啊。开锅了，出香味了，好了，起锅了，花卷儿。几口吗？没事儿，好了啊。好吧。好了，可以吃了吗？可以吃了，好，可以吃了。尝一尝，看看好不好吃。它这个不关火，一直咕嘟着。就是太热了。尝一尝怎么样？感觉还行，没有哈尔滨的好吃啊，味儿没进去，好像是啥味儿？没啥味儿。没有哈尔滨啥味儿。吃完了，还剩了不少。剩了这么多呀，我俩连一半都没吃了。吃饱了，喝足了，我们现在去宾馆。刚才啊，我们在网上搜了一家宾馆，到地方了。这个就是我们入住的宾馆。这家宾馆呢，条件一般，是步梯，没有电梯。上楼梯。这个就是我们今晚入住的房间。这个房间呢，面积还可以。看看窗外，后面是民房，挺肃静。2张单人床，卫生间是个明卫。
这个房间呢是我们在网上预定的，178。现在住宿啊都挺贵呀，伊春这个地方现在旅游挺火，没有电梯就没有电梯吧，克服一下。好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儿。明天呢，我们去猫栏沟，明天见。